又到了周五啊，咱们一块儿给大家去分解这个拆解要点的时候了。那我们这周拆的车呢，就是这张捷达品牌。哎呀，印象中捷达还是个车，现在变成一个品牌的VS7。当然了，整体拆起来呢，其实当然呢，我觉得我们啊，就要先给小伙伴先闲聊30秒啊。就是当时我们在拆这辆车的时候呢，就是说因为在开的时候呢，就是说能够感觉到，说这个呢里面的确就还是个大众，但是呢的确又看到了相对而言极其简配和简单的一些东西啊。我们就当时想说，这个拆起来里面是不是还是那种德系的传统的制造呢？哎，拆下来了以后呢，还是啊有点惊讶的，但是具体惊讶的是什么？哎，现在呢跟咱们一块儿来看过来。好，我们还是来说新车前后杠啊。前后杠呢，总的来说啊是比较好拆的。我们当时拆这个车的时候呢，真的啊，一个人不开玩笑，就是一个人40分钟，我们把前后的杠皮，然后底下的护板，包括门呢，就都搞定了。整体来说还是很好拆的。先说一下前杠吧。好，前杠呢，总体来说呢，就是见螺丝就拆，没有什么特别隐藏的地方。首先，上面是1、2、3、4四颗螺丝，下面呢有1、2、3、4有几个螺丝啊，也基本上看见螺丝就拆。然后这边是有一颗螺丝的，这个是一个常规位啊。然后具体在车上表现呢，就是这一个位置是有一颗螺丝的，然后剩下的呢基本上就是都是螺丝，然后卡扣一拆啊，就前面就是特别简单，加上特别简单，就是啊，真的前面是特别好拆。我估计我就是我们当时拆的时候呢，可能十分钟用不了，前杠就下来了。但是呢要跟大家去说一下啊，就说这个也是我们在拆完前后杠包括说门以后呢，就发现特别有意思的一点，就是这是我们拆下来的螺丝，大家看没有，拆下来的螺丝没有一个塑料卡扣，就是我们传统的那种，我给小伙伴找一个啊，就类似于 OK， 好，就类似于像这种的塑料卡扣，至少说我们在我们拆开的这个范围里面，这种塑料卡扣是一个都没有的。然后呢全部都是这种螺丝，而且这个螺丝也是标准的德系的那种螺丝啊，是一个梅花的螺丝。其实这种螺丝是特别好用的，是因为这种梅花螺丝呢，就是它不会说像十字螺丝那样，就是可能会拧花了，这个是不会的。就是我是特别喜欢拆装这种螺丝，因为它拧上就是拧上了，拧下来就是拧下来，它不会说给拧花了啊。全部拆了的只有螺丝，没有卡扣，这个也是啊。我们拆完了以后呢，就觉得哇塞，说这个竟然可一个卡扣都不用，也是非常非常少见的。就是至少说在我们拆这些车里面呢，这是头一个啊，拆前后没有一个卡扣的。好，这就是前面的事啊，后面呢也特别简单。首先呢，要跟大家去说一下啊，这个后面的灯呢其实是不需要拆的，但是我们拆的是为什么呀？是因为呢，更好拆一点，是因为啊，它下面就这个几个位置特别紧，你要说使劲往外蹬呢，或者拿你感觉摁一摁呢也没问题。但是我建议啊，如果说后面真小伙伴想自己拆的，想自己拆的话呢，拆个灯，也是非常简单，就是后面一个大螺丝，啪啪啪一拧啊，然后呢也是就是这块，从这块就能看见，非常非常简单。然后呢灯拆来以后，然后也是有相应的几颗螺丝，你刚才也看到啊，就全部都是螺丝，没有一个卡扣。所以说啊，我们在拆这个车的时候，一把工具，真的一把工具，就一个螺丝刀就都齐了。然后呢这也是啊，有相应的一个，这边有一个卡子是比较紧的，然后呢这一颗这边是有一颗螺丝的，然后拆下来以后呢，就后杠啊，就基本上都齐了。当然下面有几个传统螺丝啊，这我就都不说了。基本上见着螺丝就拆，后杠也是非常简单和从容的，就能够把后面的杠皮拆了，非常简单。好，我们先来看一下车门吧。车门呢，我们在拆的时候呢，也是啊，也发现了一个比较惊人的一点啊。首先跟大家去看一下它门里面的螺丝。我印象中啊，以前我前一阵子拆了一个什么车我忘了啊，就是在车门上面只有一颗螺丝，没想到今天在一辆有着德国血统的啊，对吧，我们就叫，我们开玩笑，叫德国血统的，这叫捷达品牌的车门上面竟然也是只有一颗螺丝，是在这个位置啊，还翻过来这样，是在下面那个位置，也没有什么盖，特别明显，然后呢直接一拧就行了。上面呢这块就是我们一般来说，
这一块应该是有一颗螺丝的。为什么？因为对于整个的门来说，其实我们在日常使用来说呢，只有两个用力点，只有两个用力点。第一个用力点是这个门把手，这个门把手的后面是必须要有一颗螺丝，因为你天天拽啊拽的什么的，你们不能说好这个让这个整个车门拽着这个，让这个塑料板拽着整个门走，这是肯定是行不通的。所以说这个位置是一定要有一个螺丝的啊，这个车它做到了啊，下面有一个螺丝，是因为呢这块是要跟整个车门呢是完全要固定上的。第二个用力点就是这个位置，因为我们一般来说我们开车的时候呢只会碰这一块和这一块，但是今天看到啊，他已经把这一块原本应该有的螺丝给取消掉了，而代替的是什么？代替的就是这一个门上面的卡扣，就是这个卡扣非常非常的紧，特别的紧。就是我们当时在拆的时候啊，就是因为这块看到的确看到一颗螺丝，我们一般来说呢说这块呢一定有一颗螺丝，但是我们就真的是没找着。我们刚刚当时还试着要拆一下这个饰条，亏了没拆啊，拆了估计可能也不太好装。然后呢我们最后发现原来后面是没有螺丝的，是因为它这块我们拆的这块时候特别紧啊。后来呢我们简单说啊，就是还是跟大家去说一下螺丝的位置，这个门上只有一颗螺丝，那剩下的卡扣呢就是特别特别紧的卡扣。当然呢它的下面呢这一块还有一个就叫德系啊比较传统的这样一个小卡子吧。然后呢这边呢有一个额外的一个跟一般车不太一样的一个小卡子，这个小卡子也是在其他的叫做德系的车上的，就是大众车上大众车系你是会看到的。还有一个就是这个 LED 的灯，这个 LED 灯呢也是不好处理的一个，你要想拆的话啊，就是需要找一个非常尖的一个东西，把这块给摁一下，有一个这块上面把这块给摁一下，然后把这给弄出来。这个卡的设计的不太高明，因为它的确是特别不好的处理。然后剩下的呢就都是传统的一些卡扣了啊，就是这种的，就是这种卡子。行吧，这也就是这辆车的一个拆解的要点吧。当时呢我这个整个车拆下来呢，就是不得不说它是非常讨巧的把这辆车的螺丝已经降到了最低。就像我们在节目里面跟小伙伴去分享的，这辆车真的是一辆简的不能再简的一个有着大众血统的这么一个品牌的车型。行吧，简单来说啊，就是希望我们的视频呢能够帮助小伙伴们。行，今天呢这个就跟大家聊到这儿，我们下一个车再见，拜拜。